今天又来这个地方钓鱼了，昨天就在这里钓了。昨天用的那个挂的蚯蚓啊，太闹了小鱼。今天用那个摇山摇钓吧，摇山摇就摇我那个中药米，看看能不能钓得住啊。今天还是用自己绑的气形漂来钓。如果有需要气形漂的朋友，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就可以下单了。现在下单还能赠送一瓶黑格中药米。今天用的是摇山摇啊，蘸这个窝料。用的是我这个中药米，用这个来钓，用这个当做一个饵料来钓。这个大，这一条大啊，看一看，这个漂亮啊。又来一条啊，这条也还可以啊，没有上一条大。黄金鲫，这个鲫鱼不小啊，看看，挺漂亮的一条。又来一个，这个也不大，还是一条小鲫鱼。又来一条哦，这条也不大，还行吧。这个也不大，钓的鲫鱼都不大啊，要是能钓点大鲫鱼就好了。鱼口不错，都是小的。来了，又来一条黄金鲫，就是个体都不大，这条挺漂亮的啊。又来一条，这条就直接飞起来了啊！看一看，不钓了啊！看看今天钓的鱼吧。这个筐子里边的鱼都是稍微大一点的，留了一些稍微大一点的鲫鱼啊。这些都是小的，等会儿把那打算放掉啊。用的这个中药米，用的那个摇山摇的，没想到收获还挺多的。